考上名校的那天，爸妈宁愿花1万给弟弟买辆车，也不愿意支付我读书的学费。于是大伯二话没说，转头便把家里唯一的牛卖了，才凑够了我的学费。可多年后，我年薪1000万，成为了上市公司的老总，爸妈却站在公司楼下拉着我说：“大儿啊，当年是爸妈糊涂。”拿着名校大学录取通知书那天，我飞快地往家中的方向跑，想看看爸妈会是什么表情。可刚到家门口，就看见院子里停着一辆崭新的摩托车。我愣了一下，这时院子里传来笑声：“浩浩喜欢吗？1万块呢，你爸专门去县城给你挑的。”是我妈的声音，而我弟则坐在摩托车上，随意地按着喇叭。我推开门走进去时，爸爸正蹲在地上，于是我深吸一口气，把通知书递了过去。爸，我考上名校了。爸爸接过通知书看了几眼，随后就把通知书递给我妈，我妈也看了看，然后放在一边。行，知道了。说完，他转身进了厨房，我站在原地手足无措。这时，弟弟米浩从摩托车上跳下来，走到我面前：“姐，你真考上了。”脸上是一种说不清的表情。他说完就又跨上摩托车，骑着在院子里转圈。我看着那辆崭新的车，1万块够我读好几年书了。吃饭的时候，桌上摆了一盘红烧肉，我刚想夹一块，可筷子还没碰到肉，我爸就开口了：“你弟再长个，让着点。”于是我只好把筷子收了回来。饭桌上很安静，只有我弟吃肉的声音。犹豫了很久之后，我终于开口对爸爸说道：“学费要900。”我说得很小声，爸爸听完后放下酒杯：“你一个女孩子读那么多书有什么用？”爸，我保证以后我一定还你。行，这钱我没有。爸爸摆了摆手，我只好看向我妈：“你爸说的对，你女孩子读那么多书干嘛？可这是清华。清华怎么了？清华毕业了还不是要嫁人？我告诉你，这钱不如给你弟。”他说完就要往外走，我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：“就900块，我求你了！”爸爸一脚把我踢开，摔门走了。我趴在地上哭得浑身发抖。这时的弟弟还在吃饭，我妈则在收拾碗筷，谁也没管我。我在地上跪了很久，久到膝盖都麻了。等天黑下来时，我才从地上爬起来，腿都软了。这时的妈妈正背对着我在刷碗：“妈，就900块。”我妈转过身说道：“没听你爸说没有吗？”她看着我，眼神里有些不耐烦：“女儿早晚是别人家的，我养你这么大，你给家里带来什么了？倒是你弟，以后给我养老送终，你行吗？”我说不出话来。行了，别哭哭啼啼的，实在想读书就自己想办法。他说完就回屋了。我想不明白，为什么同样是孩子，差别就这么大。我擦掉眼泪，回到自己房间。房间很小，桌上放着那张录取通知书。我坐在床上抱着膝盖，脑子里乱糟糟的。900块，我想去借，可谁会借钱给我呢？我第一时间想到了大伯，因为只有大伯才会帮我。等我推开房门走出去时，天已经黑了。这一晚我感觉路很长，仿佛走了很远。等我终于走到大伯家门口时，我第一时间扑到门口，用力敲门，门很快就开了。彩彩，这么晚了你怎么？话还没说完我就哭了出来。大伯见状只好把我扶进了屋。彩彩，这是怎么了？我抹着眼泪说不出话。大伯，我考上清华了。我把录取通知书从兜里拿出来递给大伯，大伯接过去，仔细看了又看，说道：“好啊，彩彩有出息了。”这时大娘也凑过来看，这可是大喜事啊！你爸妈知道吗？他们肯定高兴坏了吧？我没说话，眼泪又掉了下来。大伯，我爸不给我出学费，他说我是女孩子读书没用，这钱不如给我弟。我说完哭得更厉害了，大伯的脸一下子沉下来，他愣住了。彩彩，学费多少？900。我小声说。大伯沉默了一会，然后他看向大娘：“家里还有多少钱？”大娘叹了口气：“加起来也就300多。”他站起来在屋里来回走，走了几圈，他突然停下：“把牛卖了。”大伯的语气很坚定：“那可是咱家唯一的劳力呀，没了牛，地怎么种？牛没了可以再想办法，但彩彩的学不能不上。”他看着我：“彩彩，你是我看着长大的，有多不容易，大伯心里清楚。你能考上清华，是你自己争气，谁也拦不住你。学费的事大伯管了。”大伯拍拍我的头：“明天一早我就带你去牛市。”第二天天还没亮，大伯就起来了。他去牛棚里把那头老黄牛牵出来。我们去了镇上的牛市，有的嫌贵，有的嫌牛老，一直到中午才有个买主愿意出1000块。大伯犹豫了一下，说道：“成交。”随后买主数了钱递给大伯，他接过钱又摸了摸牛头，随后便转过身不让我看他的眼睛，但我知道他哭了。回到家后，大伯便把钱拿了出来：“彩彩，拿着，你只要答应大伯一件事，好好念书，出人头地，让那些瞧不起你的人都后悔去吧。”我使劲点头：“一定会的。”第二天大伯送我去镇上坐车，车站人很多，他帮我把行李放好后，我便上了车，找到座位坐下。窗外大伯站在那里冲我挥手，他的眼眶是红的。这一刻的我趴在窗口，看着大伯的身影越来越小，我在心里发誓，一定要好好念书，一定要出人头地，一定要让大伯过上好日子。火车开了1天1夜，到北京站时已经是晚上，我提着行李下车，站在出站口，却不知道该往哪走。一个声音在我身后响起：“同学，是新生吗？”我转过身，一个女生站在我面前：“我叫周彤，计算机系的，你是哪个系的？”“我是中文系的。”她拍拍我的肩膀：“那跟我走吧。”先去报到。报到的地方人很多，900块学费，我从怀里掏出来，老师接过钱数了一遍，给我开了收据。宿舍是312，去那边领钥匙。我捏着钥匙找到了宿舍楼，3楼走到底。我推开门，宿舍里已经有2个女生在收拾东西，她们看到我都停下了手里的活。其中一个女生问道：“你好，你也是312的吗？你肯定成绩很好吧？”我点点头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她们继续收拾东西，我走到自己的床位，把行李放下。我打开包开始整理，她们在聊天，在聊北京哪里好玩，哪里好吃。她们的世界跟我的完全不一样。晚上熄灯后，宿舍里很安静，我躺在
在床上睁着眼睛，想起了大伯红着眼说的那句话，好好念书，大伯相信你。我在心里默默发誓，一定要好好念书，不能辜负大伯。第一节课是中文系的专业课，老师讲鲁迅，我听得很入神。老师讲到狂人日记，讲到吃人，我突然想到了我的家，想到了我爸那句女孩子读书有什么用，那不也是一种吃人吗？下课后我去了图书馆，图书馆很大，这里有我想要的一切，知识答案未来。我拿了几本书坐在角落里看，一看就是一下午。晚上回宿舍的时候，室友在化妆，他们走后，我从包里拿出2个馒头，是早上在食堂买的，我就着开水慢慢吃，吃完后我又拿出书来看，一直看到深夜。我合上笔记本，关了灯，在黑暗中我闭上眼睛，明天又是新的一天。大学的日子过得很快，我的生活很简单也很规律。室友经常出去玩，他们会叫我一起去，但我总是拒绝。室友有些不高兴说道：彩彩，你怎么老是不跟我们出去？我想多学点东西，学习也不能这么拼吧？你看你每天除了上课就是泡图书馆，连周末都不休息。我笑了笑没说话。大伯给我的1000块，交了学费还剩100，这100块我要省着用，要用到找到兼职为止。每天的饭钱我都算得清清楚楚，必须快点找到兼职，不然下个月就没钱了。我开始到处找兼职，但是都没有合适的，我有些着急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在图书馆看到一张传单，招聘家教辅导初中生，每小时30元。我的眼睛一亮，我赶紧记下上面的电话。回宿舍后，我去公共电话亭打了电话，电话那头是个女人。你好，请问你是来应聘家教的吗？是的，我是清华的学生。太好了，你什么时候方便过来面试？明天可以吗？可以，明天下午3点，我把地址发给你。挂了电话，我的手还在抖。第二天下午，我按照地址找到了那户人家，我坐电梯上了15楼，按了门铃，门开了，一个女人站在门口。你好，我是赵太太。我走进去，屋子很大，装修得很漂亮。赵太太指了指沙发说道：请坐。我坐下有些紧张，赵太太给我倒了杯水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迷彩。哪个系的？中文系。成绩怎么样？高中的时候一直是年级第1。赵太太点点头。那挺好的。我儿子今年初2，我想找个老师给他补习语文和英语。你有教学经验吗？没有，但我会认真负责的。好，我相信你。那就从这周6开始吧。我使劲点头说道：谢谢赵太太。走出小区的时候，我的心还在跳，我终于不用为钱发愁了。周6下午，我准时到了赵太太家。赵太太把我带到一个房间，这是我儿子赵磊。赵磊看了我一眼，点了点头。赵太太走后，我开始给赵磊上课。一开始有些紧张，但慢慢的我就放松了。他虽然成绩一般，但人很聪明，我讲的东西他都能听懂。2个小时很快就过去了。赵太太拿着钱出来，这是今天的工资。我接过钱，手有些发抖。谢谢赵太太。赵太太笑着鼓励我：你教得很好，以后就麻烦你了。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靠自己赚钱，有了家教的收入，我的生活好了很多。虽然还是很省，但至少不用那么抠了。我也开始给大伯写信，告诉他我在学校很好。每次写信我都会附上50块钱，虽然不多，但是我的一点心意。大伯也会回信，信写得很简单，字也歪歪扭扭的，但我每次看到都会哭。时间过得很快，转眼就到了期末考试，所有的专业课我都考了第1。成绩单发下来的时候，辅导员专门找我谈话，系里准备推荐你参加国家奖学金的评选，国家奖学金1年8000块，你好好准备材料，应该没问题。8000块对我来说是天文数字，如果能拿到这笔钱，我就不用那么辛苦了，可以给大伯寄更多的钱。我开始准备材料，每一样都做得很认真。1个月后结果出来了，我拿到了奖学金。拿到钱的那天我哭了，我给大伯寄了2000块，剩下的我存起来，以后可能还会用到。我突然觉得这个世界我也能有一席之地。大2那年我又接了2份家教，加上赵太太那边，我1个月能赚1000多，除了生活费我都存起来。我还开始学计算机，虽然我是中文系的，但我知道未来是科技的时代。晚上在宿舍练习写代码，室友都说我疯了。我喜欢学东西，其实我也累，但我不能停。我知道我没有退路，不像室友一样，他们家里有钱可以随便花，考不好也没关系，可以回家继承家业，但我不行，我只有靠自己。大3那年，我开始参加各种比赛，只要是能拿奖金的我都去，我拿了很多奖，加起来有好几万。我还开始在网上写文章，虽然不多，但也是一笔收入。我的生活越来越好。大4那年我收到了3份 offer， 我选了深圳那家，是因为我觉得创业公司机会更多。毕业那天大伯也来了，我扑进大伯怀里哭得不行。晚上我请大伯吃饭，在学校附近一家餐厅，大伯却不肯去，说太贵了。我拉着他进去，大伯，今天我高兴，您就别拦着了。我点了一桌菜，大伯吃得很香。送大伯回家后，我去了深圳一栋不起眼的写字楼里。我的岗位是内容运营，工作很累，经常加班到深夜，但我不在乎，我喜欢这种忙碌的感觉。半年后，我写的一篇推广文案爆了，老板张成专门把我叫到办公室，迷彩干得不错，公司准备成立新媒体部门，你来当负责人，我觉得像做梦一样，怎么样，愿意吗？我使劲点头，谢谢老板。那天晚上我一个人在出租屋里哭了很久，这些年的努力终于有了回报。我给大伯打了电话，大伯，我升职了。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，然后传来大伯的声音，有些哽咽。大伯就知道我们彩彩有出息，当了部门负责人后工作更忙了，经常忙到凌晨2、3点，但我不觉得累，反而觉得很充实，我喜欢这种感觉。1年后公司拿到了 B 轮融资，估值过亿，我手里的股权一下子值了50万，加上工资和奖金，我1年能拿到100万，我做梦都不敢想的数字。我用这笔钱在深圳付了首付，买了套房，虽然不大，但是我的家。我把钥匙拍照发给大伯，大伯，我买房了，以后您来深圳就住我这。大伯回了一条语音，彩彩，大伯这辈子最骄傲的事就是供你读书，你没让大伯失望。我听着语音，眼泪又掉下来了。装修房子的时候，我专门留了一个房间给大伯，买了最好的床、最舒服的被
被子，墙上挂了我和大伯的照片。等房子装好，我一定要接大伯来住，让他享享福。工作第3年，公司上市了，我手里的股权涨到了500万，加上工资和分红，我的身家过了1000万。从一个农村女孩到1000万身价，我只用了7年。7年，我拿出手机给大伯打电话，大伯，我想接您来深圳住一段时间。不用，大伯在老家挺好的。大伯，我想您了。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，那行吧，大伯过去陪陪你。1周后，我去机场接大伯，看到他的时候我愣住了，他瘦了很多，脸色也不太好。大伯您怎么了？大伯摆摆手说道，没事，就是前段时间感冒了，但我看得出来，他不只是感冒那么简单。回到家，我让大伯好好休息。第2天，我偷偷带他去了医院，做了全面检查，结果出来的时候，我手都在抖，肺癌，医生说最多还有半年，我当时就崩溃了。医生说发现的太晚了，癌细胞已经扩散，现在只能保守治疗，尽量减轻痛苦。我抱着检查报告，蹲在医院走廊里哭。这时大伯走了过来，拍拍我的头说道，傻丫头别哭了，人总有这一天的，大伯这辈子值了。我抬起头看着大伯，他的眼睛很平静，只有释然。大伯最大的遗憾就是没能看到你结婚生子，但没关系，我知道你过得好就够了。接下来的几个月，我推掉了所有工作，专心在家照顾大伯，而他的身体却一天比一天差，看着他一点点虚弱下去，我心如刀割。有一天，大伯突然说想回老家采采，大伯想落叶归根，这是他的愿望。我租了专业的医疗车，带着他回了村。大伯躺在自己的床上，看着熟悉的屋子，眼睛里有泪光。还是家里好啊！消息传得很快，第2天我爸妈就来了，他们站在门口不敢进来，我看到他们心里涌起一股怒火，但我忍住了。进来吧。爸妈走进来时，看到躺在床上的大伯，我爸的声音有些颤抖，大哥你怎么了？大伯强撑着坐起来说道，没事，老毛病了。他看向我爸妈，又看向我，采采，你爸妈来了，去倒杯水。我不情愿的去倒了2杯水，递给我爸妈的时候，我一句话都没说。我妈接过水杯看着我，采采，你现在在哪工作啊？工作还好吗？我没有回答她。我妈叹了口气，采采，你们父女俩总这么僵着也不是办法。我打断她说道，大伯，我累了，想休息一下。说完我转身走出房间。晚上我爸来找我，采采，我们谈谈。没什么好谈的。我爸低着头，当年的事是爸爸不对，爸爸跟你道歉，现在说这些有用吗？这些年我每天都在后悔。我打断他，我不想听这些，你走吧，别在这碍我的眼。我爸张了张嘴想说什么，最后还是转身走了。大伯的病情越来越重，医生说可能就这几天了。大伯躺在床上，有时清醒，有时糊涂。清醒的时候他会拉着我的手，采采，大伯要走了，大伯您别说傻话，您会好的。傻丫头，生老病死谁都逃不过。大伯这辈子最骄傲的就是供你读书，你现在出息了。大伯走的也安心，答应大伯一件事，原谅你爸妈吧，他们也是一时糊涂，你别恨他们一辈子。大伯希望你快快乐乐的。他说完闭上了眼睛，呼吸越来越弱。我趴在床边哭得撕心裂肺。大伯就这么走了，走得很安详，脸上还带着笑。葬礼那天，全村的人都来了，我穿着白孝衣跪在灵堂前，眼睛都哭肿了。我爸妈也来了，还有弟弟米浩。我没心情管他们，我只想送大伯最后一程。下葬的时候，我在墓碑前跪了很久。大伯您放心走吧，我会好好活着，不辜负您的期望。办完丧事，我准备回深圳，爸妈拦住我说，采采，留下来吃顿饭吧。不用了，采采，你就真的不肯原谅我们吗？我没有不原谅你们，只是觉得我们之间已经没什么关系了。怎么会没关系？我们是你亲生父母啊。采采，我们知道错了，真的知道错了。你看在我们养你这么大的份上，给我们一个机会好吗？我看着他们，心里没有一丝波澜。我会每个月给你们寄2000块生活费，就当是还你们的养育之恩，但除此之外，我们之间没有任何关系。说完我转身走了，身后传来我妈的哭声，我没回头，一步都没停。回到深圳后，我把自己关在家里，整整3天不吃不喝。第4天，公司老板张成打来电话说道，尼采，你还好吗？我没事，我明天就回公司。挂了电话我站起来，大伯希望我好好活着，我不能让他失望。第2天上班，同事们都很小心，谁也不敢提我请假的事。我像往常一样开会，好像什么都没发生过。晚上加班到10点，走出公司大楼，外面下着小雨，我没打伞，就这么走在雨里，雨水混着泪水一起往下流。走到家楼下，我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，是我弟米浩，他站在路灯下浑身湿透，看到我他走过来，姐，我停下脚步说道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想跟你谈谈。我们没什么好谈的。我说着就要走，他拦住我说道，姐，就5分钟。我看着他说吧。我没让他上楼，就站在楼下，雨越下越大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姐，对不起，当年的事是我不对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现在说这些有用吗？我知道没用，但我还是想说，这些年我过得很不好，爸妈把所有的钱都花在我身上，我却一事无成。现在我在工地搬砖，1个月3000块。他说着说着眼泪就掉下来了。我终于明白了，爸妈当年的做法是错的，他们毁了你，也毁了我。所以呢，你来找我是想让我帮你吗？他哭着对我道，我只是想跟你道个歉，姐，你好好的就行，我不会再来打扰你。他说完转身要走，我叫住了他。他回过头，我从包里拿出钱包，抽出一沓钱，这是5000块，拿着。他愣住了，姐，我不要。拿着，不是给你的，是给大伯的。大伯生前最放心不下的就是我们这个家，我不想让他在天上担心。他接过钱，眼泪不住的掉下来。姐，谢谢你。别谢我，这是最后一次，以后你的人生你自己负责。说完我走进了电梯，电梯门关上的时候，我看到弟弟还站在那里。回到家，我给自己倒了杯热水，坐在沙发上看着大伯的遗像说道，大伯，我尽力了，但我真的原谅不了他们。
我做不到像您那么宽容，对不起。第二天我收到了一个邀请，是一家顶级投资公司的合伙人，想跟我谈谈，见面地点在一家高档会所。我准时到达，服务员把我带到一个包间，推开门，一个中年男人站起来说道：米小姐你好，我是顾明远。他伸出手，我跟他握了握手，说道：顾先生你好。我们坐下。他开门见山地说：米小姐，我一直在关注你，你很有才华，也很有商业头脑，我们公司想投资你。我愣了一下，投资我？顾明远肯定地说：是的，你现在的公司虽然上市了，但你只是高管，你应该有自己的事业，我可以投资你5000万，占股30%，你自己创业，做你想做的事。我沉默了一会，说道：为什么选我？因为你的故事，我听说了你的经历，也相信你能做出一番事业。我需要时间考虑。顾明远从口袋里掏出一张名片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想好了随时联系。我走出会所的时候，天已经黑了。我站在路边看着这座城市，突然有了一种冲动，我要创业。2周后，我递交了辞职信。老板张成很吃惊，我说我想自己创业。老板看着我，沉默了一会，说道：好，我支持你。谢谢老板。离职后，我立刻联系了顾明远。顾先生，我决定了。顾明远在电话那头笑了，说道：我就知道你会答应。1周后，我们签了投资协议，我注册了公司，名字叫彩华文化。公司设在南山，一个200平的办公室，虽然不大，但对我来说已经够了。我开始招人，第一批员工只有5个，都是我以前的同事，愿意跟着我冒险的人。公司刚起步的时候很辛苦，每天工作到凌晨，但我不觉得累，反而觉得很兴奋。这是我自己的事业，我可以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做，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。半年后，我们做出了第一个爆款 IP， 1个月涨粉500万，广告收入过100万，我们的名气一下子就打响了。很多品牌主动来找我们合作，公司开始盈利，员工从5个增加到50个，办公室也换了，从200平搬到了1000平。创业第2年，我们拿到了第2轮融资，估值过亿。我上了几家财经媒体的封面，标题都很吸引眼球，从农村女孩到亿万女老板，她用8年时间逆天改命。文章发出后火得一塌糊涂。有一天我收到了一封邮件，是个记者发来的，标题是亿万女老板迷彩的真实家庭。我点开邮件，里面是一篇采访稿，这篇稿子还没发表，记者说想听听我的说法，如果我不回应，他就按照现在的内容发出去。我给记者回了邮件，只有一句话：随便你怎么写，我不在乎。第2天那篇稿子发出来了，标题很刺激，亿万女老板抛弃亲生父母，每月只给2000生活费。底下的评论炸了，争论越来越激烈，公司也受到了影响。我很冷静，真相总会浮出水面。果然3天后，有人在网上曝光了当年的真相，是我的高中同学，他发了一篇长文，详细写了我当年的经历。文章最后他说，迷彩每个月给父母2000块生活费，已经是仁至义尽，他欠任何人的，就是不欠他父母的。那些骂他不孝的人，先去了解真相。这篇文章瞬间被转发了几10万次，舆论开始反转。舆论风波过去后，公司反而迎来了更大的发展。公司上轨道后，我的生活也开始有了变化，不再是除了工作还是工作。我开始学着享受生活，周末会去健身房。有一天健身房来了个新教练，他走过来说道：你好，我是你的私教云墨。米小姐，你的健身目标是什么？工作太累了，想运动一下。那我们从基础训练开始。他很专业，训练的时候认真负责，我很喜欢这种感觉。在他面前我不是什么女老板，就是一个普通的健身会员。训练了2个月，我瘦了10斤，身材好了很多，精神状态也好了。那天训练结束，我们站在健身房门口，外面下着小雨。我说道：要一起吃个饭吗？就当是感谢你这2个月的付出。云墨愣了一下，不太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就是普通的饭局，不用想太多。他犹豫了一会，我们去了附近一家餐厅，聊天的时候我才知道，他是单亲家庭长大的，妈妈一个人把他拉着大，现在在健身房当教练，要养自己，还要养妈妈。他跟我很像，都是靠自己努力活下来的人。那你呢？你是做什么的？我犹豫了一下，开了家小公司。我说得很模糊，不想让他知道太多。他说他最大的梦想就是开一家自己的健身房。从那天起，我们的关系近了很多。有一天他突然问我：迷彩，你有喜欢的人吗？我愣了一下，太忙了，没时间谈恋爱。如果有人喜欢你呢？云墨看着我，眼神很认真，我的心跳得很快。那要看是谁。他深吸一口气。如果是我呢？我看着他，他的脸有点红，但眼神很坚定。迷彩，我喜欢你，从第一次见你我就喜欢你。我知道我配不上你，我只是个健身教练，你肯定比我优秀得多，但我还是想告诉你，我喜欢你。我的眼眶湿润了。多少年了，多少年没有人对我说过喜欢。我一直在拼命工作，拼命证明自己，却忘了我也需要被人喜欢。云墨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不在乎你是谁。我哭了，第一次在别人面前哭得这么没有顾忌。他慌了，我抬起头看着他。云墨，我也喜欢你。那天晚上我们正式在一起了。走出餐厅的时候，下起了小雨，他拉着我的手在雨中奔跑。那一刻，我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我和他在一起3个月后，他还是不知道我的真实身份。我只告诉他我开了家小公司，每天按时下班，跟他一起吃饭看电影，周末陪他去看望他妈妈。他妈妈很喜欢我，我心里却有些愧疚。我没有告诉他们真相，可我害怕他知道真相后会自卑，会觉得配不上我。直到有一天，事情还是暴露了。那天我们约好一起吃饭，但公司临时出了点急事，必须我出面。我给他打电话说道：对不起，我可能要晚点。没事，我等你，你忙完了我们再见面。挂了电话，我赶去见客户，谈了2个小时，终于谈妥了。我笑着跟他握手，送他出门的时候，我看到了云墨，他站在公司楼下，手里拿着一束花看着我。我当时就愣住了，
他也愣住了。你就是迷彩采花文化的老板？我点点头。原来你一直在骗我，你告诉我你开小公司，这就是小公司。他的声音越来越大，周围的人都在看我们。然后我看着云墨说道：对不起，我不该瞒着你。为什么要瞒着我？因为我怕你知道后会离开我。我对你的感情是真的，真的。迷彩，你知道我是什么人吗？我是健身教练，住着出租屋，我跟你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可这不重要啊，我喜欢的是你这个人。那我呢？我喜欢的又是什么？是真实的你，还是你装出来的那个普通女孩？我说不出话来，他把花扔在地上。迷彩，我们不合适，你太优秀了，我配不上你，我们还是分手吧。说完他转身就走，我追上去，他没回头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他的背影消失在人群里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掉。我回到办公室，一个人坐在椅子上，心里空落落的。助理端着咖啡进来说道：米总，其实那个男生说的不对，您这么优秀，他应该感到骄傲才对，怎么能因为您比他优秀就说配不上您呢？我摇摇头说道：你不懂，男人的自尊心很脆弱，特别是在喜欢的女人面前。我看着手机，想给云墨打电话，又不敢打。我知道他需要时间想清楚我们到底合不合适，但我没想到这一等就是1个月。1个月里，我给他发了很多消息，他都没回。我站在他家楼下，看着那扇紧闭的门，突然觉得很讽刺。我拼命赚钱，以为这样就能掌控自己的人生，可到头来我还是失去了一个真心喜欢我的人。那天晚上我喝了很多酒，一个人在家里看着大伯的遗像说道：大伯，我是不是做错了？我是不是不该这么拼？如果我只是个普通人，云墨是不是就不会离开我？没有人回答我，我趴在沙发上哭，哭着就睡着了。失去云墨后，我把自己埋进工作里，每天加班到深夜，周末也不休息。员工们都很担心我，工作能让我忘记很多事。公司的业绩越来越好，我们签下了几个大客户，估值又涨了。投资人江晨来找我说道：迷彩，你们公司现在估值20亿了，要不要考虑上市？太早了，再等等。2个月后，我接到一个陌生电话，电话那头说道：请问是米彩米小姐吗？我是市人民医院的护士，您的弟弟在我们医院情况不太好，他说您是他唯一的亲人，让我们联系您。我愣住了，什么情况？挂了电话，我坐在那里，脑子有点空白。弟弟出事了，我应该去吗？但他毕竟是我弟弟，血缘关系剪不断。我站起来，拿起包往医院赶。到了医院，我看到弟弟米浩躺在 ICU 里，医生说他伤得很重，手术费要10万，术后康复可能还要更多。我没有犹豫，直接刷卡交了20万。先救人，钱的事不用担心。医生点点头说道：您放心，我们会尽全力。我在手术室外等着，一直等到深夜，医生走出来，手术很成功，但病人还需要在 ICU 观察，具体什么时候能醒不好说。我点点头。我在医院待了1夜，第2天早上，护士说米浩醒了。我走进病房，他看到我，眼泪就掉下来了。我说道：你现在最重要的是养好身体。弟弟点点头，眼泪还在流。我在医院陪了他3天，第4天，我爸妈来了，他们赶到医院，看到躺在病床上的弟弟，我妈当场就哭了。爸妈看到我惊讶道：彩彩，你也在？我妈也有些吃惊。彩彩，谢谢你。我说道：不用谢我，他是我弟弟，这是我应该做的，但仅此而已。我妈愣了一下，我冷冷说道：这不代表我原谅了你们，也不代表我们的关系能恢复到从前。病房里很安静，只有医疗仪器的滴滴声。我不恨你们了，但我也不会原谅你们，因为有些伤害无法原谅。弟弟的医药费我会出，他康复后需要的钱我也会给，但这是我最后一次帮你们，我们之间就这样吧。说完，我转身走出病房，我没回头，一步都没停。我知道我很绝情，但我必须这样，我必须跟过去做个了断。弟弟康复得很快，2个月后就出院了。我给他在市区租了个房子，每个月给他3000块生活费，够他慢慢找工作了。姐，我会还你的，等我找到工作，我一定把钱还给你。送走弟弟后，我回到公司，助理告诉我有个快递是从老家寄来的。我打开快递，里面是一个笔记本，大伯的笔记本，扉页上写着一行字：彩彩，这是大伯留给你的。他说等你什么时候想家了就看看。我翻开笔记本，里面都是大伯写的日记，字很丑但很工整。我看着这些日记，眼泪一行行往下掉。我抱着笔记本趴在桌上哭，哭得撕心裂肺。那天晚上我做了决定，我给我妈打了电话说道：妈，下个月初1我想回家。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，然后传来我妈带着哭腔的声音：好，妈妈等你。挂了电话，我看着窗外的夜景，我知道有些东西比灯火更重要，比如亲情。1周后公司开年会，我站在台上，看着台下200多名员工说道：感谢大家这1年的努力，彩华能有今天，离不开每一个人的付出。新的1年我们会继续前进，会做得更好。台下响起热烈的掌声。年会结束后，我一个人留在会场，看着空荡荡的大厅，突然觉得有些孤独。我身边没有一个可以分享的人。云墨走了，大伯也走了，我一个人站在人生的巅峰，却觉得那么冷。我拿出手机，翻到云墨的号码，犹豫了很久，最后还是拨了出去。电话响了很久，终于接通了。喂，是云墨的声音。是我，迷彩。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，说道：有事吗？我想见你，就见一面可以吗？他又沉默了。我们约在一家咖啡厅，我提前半小时到了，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咖啡厅的门被推开，他走了进来，气氛有些尴尬，最后还是我先开口：你最近还好吗？还好，回老家了一段时间，现在在另一家健身房工作。我深吸一口气说道：云墨，我找你是想跟你说声对不起，当初我不该瞒着你，我应该从一开始就告诉你真相。他摇摇头说道：不怪你，是我自己的问题，接受不了你比我优秀那么多，也接受不了我们之间的差距，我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云墨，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喜欢你。他看着我，眼神很复杂地说：迷彩，你知道我最喜欢你什么吗？
是你跟我在一起时候的样子，不是女老板，不是企业家，就是迷彩。但现在我知道了，那些都是假的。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那个普通的迷彩。我不想当什么女老板，就想当你的女朋友。雨墨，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让我证明给你看，我们可以的。他闭上眼睛，在睁开的时候眼眶是红的。迷彩，我做不到，对不起。说完，他站起来。和云墨彻底分手后，我病了一场，发烧整整3天。第4天，我强撑着起来，站在镜子前看着憔悴的自己。迷彩，你不能这样，你已经失去太多了，不能再失去自己。我给自己放了1周假，一个人去了云南，心慢慢静下来。我想了很多，最后我想明白了，我不后悔让自己变得这么优秀。如果重来一次，我还会选择这条路。至于爱情，如果一个男人因为我太优秀就离开我，那说明他本来就不是对的人。真正对的人会为我骄傲，会和我并肩前行，而不是退缩。想通这些，我感觉轻松了很多。回到深圳后，我像换了个人，不再颓废。我开始健身瑜伽，把自己的生活填得满满的。公司那边我也有了新的想法，想做一个女性成长平台，帮助那些像我一样在困境中挣扎的女孩，让她们知道命运是可以改变的。我把这个想法告诉了团队，大家都很兴奋，这个方向太好了。现在女性意识觉醒市场很大。我点点头，那就做吧，起个名字就叫它光芒。项目很快启动了，第1期节目上线后反响特别好，很多女孩留言说被感动了。看着这些留言心里很暖，我知道我做对了，这才是我真正想做的事，不只是赚钱，而是帮更多的人。3个月后，他光芒的粉丝突破了500万，很多品牌找我们合作，投资人专门请我吃饭。迷彩，你真是个天才，他光芒这个项目太成功了，我看好你们上市，你现在真的不一样了。怎么不一样了？更从容了。以前的你虽然优秀，但能感觉到你在拼命证明什么，现在的你淡定了很多。江晨举起酒杯说道：敬你的成长。我也举起杯，回到家我打开电脑，开始写他光芒的年度报告。写着写着手机响了，是个陌生号码，我犹豫了一下接了，电话那头犹豫了一会开口：彩彩，是我。是我妈的声音。我愣了一下说道：有事吗？彩彩，你爸病了，很严重，在医院。我的手攥得紧了紧。什么病？我妈的声音带着哭腔：肝癌晚期，医生说最多还有3个月。彩彩，你能回来看看他吗？我沉默了。彩彩，我知道你还在怨我们，但你爸真的时间不多了，他一直念叨你，想见你最后一面，就当可怜可怜他吧。我知道了，明天我会回去。挂了电话，我坐在那里，心里很乱。第2天我坐飞机回老家，下了飞机直接去医院。我爸躺在病床上，看到我，他的眼睛亮了一下。彩彩，你来了。我走到床边看着他。彩彩，爸对不起你，当年是爸糊涂，是爸混账。我看着他，心里五味杂陈。我爸哭着说：就是想在临死前跟你说声对不起。彩彩，你过得好，爸就放心了。爸，你好好养病，别想那么多。我爸摇摇头说道：没用啦，医生都说了只有1个月了。彩彩，爸就一个愿望，以后照顾好你弟弟，他不像你，没那么能干，你是姐姐，求你帮帮他。我会的。爸的脸上露出了笑容。有你这句话，爸就放心了。我在医院陪了我爸3天，他的病情越来越重。第4天晚上他走了，临走前他拉着我的手说道：彩彩，爸爸爱你，虽然爸爸从来没说过。说完他闭上了眼睛，我趴在床边，哭得撕心裂肺，不是因为失去了父亲，而是因为直到他临死，他才说出那句爸爸爱你。可是太晚了，晚了20多年。办完我爸的丧事，我在老家待了1周，每天去大伯的墓前坐坐，跟他说说话。我妈这些天老了很多，头发几乎全白了。她拉着我的手说道：彩彩，妈知道对不起你，但妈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你爸走了，弟弟又不争气，妈以后可怎么办啊？妈，我每个月给您5000生活费，你好好的，别想太多。弟弟那边我也会照顾。我妈使劲点头。回到深圳，我把自己全部投入工作。他光芒的用户突破了1000万，我们开始做线下活动。我站在台上，看着台下黑压压的人群，心里涌起一股自豪，说道：大家好，我是迷彩。很多人知道我的故事，我相信命运是可以改变的，只要你足够努力，足够坚持。活动结束后，有个女孩跑过来找我说道：你走，我是他光芒的粉丝，我的经历和你很像，父母重男轻女，不让我读书，我相信有一天我也能像您一样成功。1个月后，公司收到了一个特殊的邀请，是央视的一个访谈节目，想邀请我去讲讲我的故事。助理说道：米总，这是个很好的机会，央视的影响力很大，对公司品牌提升有很大帮助。录制那天，我穿了一身得体的套装，化了淡妆，主持人很专业，一边聊天一边引导我讲故事，从被父母嫌弃到今天成为成功的企业家。主持人问道：这一路最难的是什么？我想了想说道：最难的是和过去和解，和父母和解，和自己和解。我曾经很恨我父母，恨他们重男轻女，恨他们不给我上学的机会。我拼命让自己变优秀，就是想让他们后悔。但后来我发现恨一个人太累了，直到我爸临终前跟我道的歉，才真正放下。我不再恨了，不再需要他们的认可，我只需要做好自己。主持人点点头问道：那你觉得什么是成功？成功是你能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，是你能掌控自己的人生，能帮助更多的人，这才是真正的成功。节目播出后反响特别大，很多人在网上讨论，说被我的故事感动了，说要向我学习。有一天，我收到一封特殊的邮件，是云墨发来的：迷彩，看了你的节目，你真的很棒，我为你骄傲。当初是我太懦弱了，祝你一切都好。看完邮件我笑了，笑着笑着眼泪就掉下来了，但这次不是难过，是释然。他终于走出来了，我也终于真正放下了。我回复了他一封邮件：谢谢，你也是，保重，过去的就让它过
过去吧，去迎接更好的未来。公司的发展越来越好，它光芒成了行业标杆，很多同类平台都在模仿我们，但我不在乎，因为我知道真正的核心竞争力不是模式，而是真诚，是真心想帮助别人的心。这一年我30岁了，朋友们给我办了个生日 party， 来了很多人，气氛特别好。有人喊道：“米总，许个愿吧。”我闭上眼睛，在心里许了个愿，希望大伯在天上看到我现在的样子，希望我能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女孩。睁开眼睛，我吹灭了蜡烛，大家一起鼓掌。Party 结束后，我一个人留在顶楼，看着深圳的夜景。这座城市给了我太多。手机响了，是弟弟打来的。姐，生日快乐！我找到工作了。弟弟的声音有些兴奋，在一家物流公司，虽然工资不高，但我会好好干。我笑着说：“好好干，有困难随时跟我说。”不用姐，你已经帮了我太多了，以后我要靠自己，我要像你一样活出个样子来。好，我相信你。挂了电话，我又站了一会，然后下楼回家。我路过那家健身房，云墨曾经工作的地方。有些人有些事，留在回忆里就好。回到家，我洗了澡，躺在床上，拿出大伯的日记，翻到最后一页，看着大伯写的那句话：“丫头，好好的。”我把日记放在枕边，闭上眼睛说道：“大伯，我很好，真的很好。”第二天公司开晨会，我宣布了一个决定，我们要成立一个公益基金，专门资助那些像我一样家庭困难但成绩优秀的女孩，帮她们完成学业，实现梦想。基金初期投入1000万，每年资助100个女孩，从高中到大学全程资助。基金很快成立了，我们通过它光芒平台发布了招募信息，1周内收到了5000多份申请，每一份申请背后都是一个心酸的故事。看着这些故事，我的眼泪一次次掉下来。原来有这么多女孩跟我一样。我们成立了评审团，从5000份申请中选出了100个女孩，给她们发放资助金，并安排专人跟进她们的学习和生活。第一批受资助的女孩有个叫陆晴的，她给我写了封信。李总，谢谢您给我机会，我一定会好好学习，将来像您一样帮助更多的人。看完这封信我哭了，因为我看到了当年的自己。基金成立的消息很快传开了，很多企业家表示要捐款，有个企业家直接捐了500万，说被我的故事感动了。基金的规模越来越大，从最初的1000万增加到了5000万，资助的女孩也从100个增加到了500个。我就觉得这一切都值得，这才是我真正想做的事。有一天我收到了一个快递，是陆晴寄来的，里面是一封信和一张照片，照片上陆晴穿着校服站在学校门口，笑得特别灿烂。信里写着：“李总，我考上是重点高中了，是您改变了我的命运，我会像您一样努力，将来也要帮助更多的人。”我把照片贴在办公室的墙上，每次看到都会笑，因为我知道我做的事情是有意义的。3年后，彩华文化成功上市，敲钟那天我站在交易所的台上，看着大屏幕上跳动的数字，开盘价是发行价的3倍，公司市值突破了200亿，我手里的股份价值超过了80亿。台下坐满了人，我拿起话筒说道：“感谢大家来见证这个时刻，但我想说，上市不是终点，而是起点。今天开始，我承诺，彩华文化每年净利润的30%将全部投入基金，用于资助更多困难家庭的女孩。”台下响起热烈的掌声。敲钟仪式结束后，媒体蜂拥而至，都想采访我。我只接受了一家的专访，是当年报道过我的那个记者倪总。从900块学费到80亿身价，这一路你最想感谢的人是谁？我的大伯，是他在我最绝望的时候卖掉家里唯一的牛供我读书，没有他就没有今天的我。记者问道：“他现在还在吗？”我摇摇头。他5年前去世了，但他永远活在我心里。记者的眼眶红了。那你的父母呢？我爸3年前去世了，临终前跟我道了歉。我妈现在在老家，每个月给他寄生活费。你原谅他们了吗？原谅了，因为恨一个人太累，特别是恨自己的父母。但原谅不代表忘记。采访结束后，我去了一趟老家，给大伯上坟。墓碑前我摆上了他最爱吃的东西，还有一张彩华文化上市的照片。大伯，我做到了。我不仅让自己过上好日子，还帮助了2000多个像我一样的女孩，是您当年那份不求回报的付出。从墓地回来，我去了趟我妈家，她一个人住在老房子里，弟弟在外地工作，很少回来。我推开院门，我妈听到动静从屋里出来，看到我愣了一下，说道：“进屋，快进屋，我给你做饭。”不用了妈，我一会就走，就是想告诉您一声，公司上市了。妈妈的眼睛一亮，我从包里拿出一张银行卡，说道：“这里面有200万，密码是您的生日。”我妈接过卡，手都在抖。彩彩，这太多了。我妈突然哭了。彩彩，妈对不起你，当年要是听大伯的，好好供你读书，现在也不至于。我拍拍她的手说道：“都过去了，您好好的就是对我最好的回报。”回到深圳，公司为上市办了庆功宴，所有员工都来了，大家举杯庆祝，气氛特别好。我站在台上，看着这些跟我一起打拼的人，心里满是感激。谢谢大家，彩华能走到今天，离不开每一个人的努力。从明天开始，公司实行全员持股计划，所有员工都将获得公司股份，我们一起创造的价值，一起分享。台下响起热烈的欢呼。庆功宴结束后，我一个人留在办公室，站在落地窗前看着深圳的夜景。手机响了，是个陌生号码。您好，米总。您好，我是清华大学校友会的，学校想邀请您回去做个演讲，您看什么时候方便？
下周6可以吗？可以，太好了。对方很兴奋，我们会安排好一切，到时候您直接过来就行。挂了电话，我笑了。12年了，我终于要以一个成功者的身份回到那个改变我命运的地方。那天晚上我睡得很香。周6我回到了清华。12年了，校园还是老样子，校友会的人早早就在等我。演讲安排在大礼堂，我走进去的时候，里面已经坐满了人，都是学生。他们看到我热烈的鼓掌。我走上台，看着台下黑压压的面孔，仿佛看到了12年前的自己。今天站在这里，我有很多话想说，但最想说的是感谢，感谢清华给了我机会。台下很安静，大家都在认真听。演讲结束后，很多学生围过来，我一一回应，感受着这些年轻人的热情，突然觉得未来充满了希望，因为有这么多优秀的人愿意去做有意义的事。离开清华的时候，我特意去了趟图书馆，那是我大学4年待的最多的地方。离开图书馆，我在校园里走了很久，经过每一个角落，想起每一段回忆。回到深圳后，我收到了一个特殊的邀请，是福布斯的年度人物评选，颁奖典礼在上海举行。我穿着一身黑色晚礼服，对着镜头微笑，心里却很平静。颁奖的时候，主持人介绍我，我走上台接过奖杯。颁奖典礼结束后，有个人走过来，是个30多岁的男人。米总您好，我是秦燕，不知道米总有没有时间，我想请您喝杯咖啡，聊聊合作的可能。我看着他说道：好啊。我们去了酒店的咖啡厅，秦燕给我详细介绍了项目。如果能合作，我觉得可以形成一个完整的生态。接下来的2个小时，我们聊了很多。秦燕最后说：我关注您很久了，不只是因为您的成功，更是因为您的坚持。秦先生过奖了，我只是在做我认为对的事。他也笑了，这就是我最欣赏您的地方。我们聊到很晚，临走的时候，秦燕说：米总，不知道您有没有兴趣，我们下周要去硅谷考察，如果您有空，可以一起去。好啊，正好我也想出去走走。那天晚上回到酒店，我站在窗前看着上海的夜景，突然觉得生活又有了新的可能。硅谷之行改变了很多事，我做了分享，讲述了我的故事。台下坐满了人。演讲结束后，一个华裔女教授走过来说道：迷彩，你的故事让我很感动。我也是从贫困家庭出来的，我明白那种挣扎和绝望。你做的事情很了不起。我们聊了很久，她邀请我加入一个国际女性组织，一起去改变更多女性的命运。我答应了。在硅谷的最后一天，云墨约我去海边走走。良久，云墨开口说道：迷彩，你有喜欢的人吗？我愣了一下，说道：曾经有过，但已经过去了。那现在呢？现在会考虑吗？我还没准备好。他说道：我可以等，我不要求你现在给我答案，只是想告诉你，我喜欢你，愿意等你，等你准备好了，我们再谈这个话题。我的眼眶湿润了，这么多年，这是第一次有人愿意等我，不是要求我妥协，也不是因为我太优秀而自卑离开，而是愿意等我准备好。谢谢你，云墨，谢谢你愿意等我。云墨笑了，伸手帮我擦掉眼角的泪。傻瓜，不用谢，喜欢一个人，等待是应该的。回国后，我和云墨开始了深度合作。半年后，已经有10个项目开始盈利。看着这些女孩的成长，我比自己赚钱还要开心。这一年我33岁，我的个人财富进入了福布斯中国富豪榜前50，但这些数字对我来说已经不那么重要了。更重要的是，我收到了越来越多的来信，那些被资助的女孩给我写信，告诉我她们的进步，这才是我最大的财富。春节前，我回了趟老家给大伯上坟，墓碑前我摆上一堆照片，都是大伯公益基金资助的女孩的照片，她们穿着学士服，笑得特别灿烂。我说道：大伯您看，这些都是您的孩子，您当年卖牛供我读书，现在我用您的名字帮助了5000个女孩，她们都说想见见您，想谢谢您，因为没有您就没有我，没有我就没有大伯公益基金。大伯，您的善良影响了整整5000个家庭，改变了5000个女孩的命运，您在天上应该很骄傲吧？从墓地回来，我去了趟我妈家，她身体还不错，用我给的钱把房子重新装修了，还养了一只狗。看到我，她高兴的不行，拉着我说东说西。回深圳的路上，我给秦燕发了条信息：秦燕，你说的那个问题想好了，我们见面聊吧。2个小时后，秦燕开车来接我，我们去了海边。秦燕，我想试试和你在一起，只要你不介意我太忙，不介意我比你挣得多。云墨笑了：傻瓜，这些都是我喜欢你的理由，迷彩。我会好好对你，不会让你受委屈，一起过我们想要的生活。我的眼泪掉下来，但这次是幸福的泪水。我终于等到了那个对的人。谢谢你等我，谢谢你选择我。云墨把我拥进怀里，我们就这样拥抱着，看着夕阳一点点落下。那一刻，我突然明白了，人生最美好的事，不是功成名就，不是身家几何，而是在经历了所有的苦难和挣扎后，终于遇到了那个对的人。1年后，我和秦燕结婚了。婚礼很简单，只邀请了最亲近的人。婚礼上，我特意留了一个位置，那是大伯的位置，上面放着他的遗像，还有那本日记。婚后，我和云墨一起扩大了基金会。基金会成立的第1年，我们资助了1万个女孩，帮助了500个女性创业项目，影响了超过100万个家庭。这些数字背后是一个个改变的命运，也是一个个实现的梦想。每次看到这些，我都觉得这一切都值得。今年我35岁，回首这些年，我拥有了事业、财富和爱情。更重要的是，我找到了人生的意义，那就是用自己的力量去改变更多人的命运，去传递善良和希望，让这个世界变得更好一点点。如果大伯在天上看到，一定会很骄傲吧？他的善良不只改变了我一个人，而是改变了千千万万个像我一样的女孩。这份善良会一直传递下去，永远永远。